又是吃梭子蟹的季节，给我家小朋友做一个梭子蟹蒸蛋。一只会功夫的梭子蟹处理干净，给它大卸八块，摆盘备用。鸡蛋液和温水1:1，加少许盐，搅拌搅拌，贴掉泡沫，倒入摆好的梭子蟹中，盖上蟹盖，水开蒸10分钟，出锅啦！淋上热油葱花和蒸鱼豉油，好吃到连渣都不剩。